看了吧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东郊民巷。哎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走那边啊？我们走过去吧，走那边。这就是大名鼎鼎的东郊民巷。北京啊，哪儿哪儿，这个都是历史，都有故事啊。走，我们走这边。想当年这一条路是吧，哎，所以呢 你看历史吧是吧，这个再重新网上找一下历史一搜，哎，你就知道大概这东郊民巷是为什么说它这么有名了是吧。这个清政府的时候，清军和义和团是吧，主要是跟谁干的反正现在使馆都迁到，现在使馆区是不是都迁到三里屯了是吧。最早好像是在这里啊，最早好像是在这里，在这条你说是路吧，是街小巷子是吧。1900年，然后50年啊，50年，半个世纪啊，半个世纪得发生多少事儿？如果这个墙上这些砖都没有修过，没有翻修过，还是原始的那些砖的话，那这些砖能看到很多当时发生的事儿，是吧？这边是个医院啊。这树也是历史的见证者啊，
这树也是历史的见证。中国历史上最有魄力的一位老太太。兴华路。各种那个义和团，义和团后来算不算被招安了？啊，义和团在后来后期算不算被招安了？这边还有居民区，这边是居民区。这边，这算是历史的痕迹吗？反正多多少少还能看到点历史的那种印记啊，别说遗迹了，遗迹，印记，历史的那点印记。看这树啊，历史的见证者。
北京的车规矩文明啊，这不用说了，在北京骑车开车你都感觉特别舒服。行，这个拍下来回来这视频我自己也得看，我得看一下这个介绍的内容。清朝六部，吏户礼兵刑工。西洋式的建筑，它这也是一种建筑西式欧洲的一种建筑风格，哥特式啊，因为我以为我只知道这一种，只知道这一种哥特式，就是那种挺高挺完事挺细长的那种哈，就是那个什么那种楼啊，它不是楼，它是那种类似教堂的那种设计，是吧？哎，咱不是专业。那你得找，你要想搞明白这些建筑风格的话，你得请教学建筑的人，是吧？建筑系的。辛丑条捏钱外游，邮政局哦，他的邮政也，天津那边也有一个那个什么，是吧？法国的什么什么什么邮政局的。
历史啊，最早的使馆区还是在这边是吧？刚才看到那个使馆群是什么的？东郊民巷饭店。不过这个地方，你那个拍结婚照的挺多的，是吧？主要拍欧式的，是吧？欧式的，是吧？西班牙旧址啊，这是旧址。西班牙，你大老远的，你说你得跟法国一样嘛，对吧？你得跨大西洋，你得跨大西洋，然后。跨大西洋，然后进到美洲是吧？然后你再跨太平洋，再经过日本本岛，再到那个中国。你不就这么远？你说你也不嫌折腾是吧？那时候有陆路吗？还是全部都是海运？你那时候如果都是海运的话，那你就得海运。我想想啊，海运呢，你也得走大西洋，是吧？走大西洋，然后你就你海里面转去了。行，先到这儿这段。